如今的旅居买房的性价比可能要高于租房了，大家呢先别着急喷我啊，我说这个话的目的不是为了让大家买房，而是让大家感受到最真实的旅游和旅居的情况。而且视频最后我也会告诉大家怎么样解决这种旅居成本较高的情况。先说说为什么我会得出买房会比租房的性价比更高这样的结论。就以我现在在北海作为举例说明，新房5000块钱的小区租金却能高达月租2000块。而且最令人诧异的点不是在于高租金，因为你像我之前去过一些海南的城市，租金的确是高，但是没有市场，就是有一种有价无市的感觉。而现在的情况是什么？这样高的租金市场还异常火爆。但是呢，我冷静下来仔细想，我想这是说得通的，大家呢好像都看清了房产的本质，它是用来住的，就导致了大家都开始租房子，而这租房市场就变得一房难求。而我之前也跟大家说过，价格的变动肯定是跟供需关系有一定的关系，但是这样的问题其实相对应也比较好解决，就是不要月租。其实大家能在我的身上看出这样的影子，关注我时间久的朋友都知道，我原先旅居那是一个月甚至半个月的时间我就换一座新的城市，但是今年我的脚步放得特别的慢。对，没错，只有这样你才能压低你的旅居成本，或者在某一个地方长时间居住，这样的话几乎就是没有涨幅。目前来看，这个就是解决高租金的唯一方法。对于我来说，也是时候找一个合适的地方长时间定居生活了。